今天我们来做风味独特的鸡肉焖饭。米饭颗粒分明，鸡肉软烂，口味独特。准备2磅左右的鸡腿，特别加了一只大鸡皮，主要是利用它丰富的油脂来让鸡饭更加油润。鸡腿全部清洗干净后，沥干水分，去掉鸡皮。大鸡皮切成大块，小鸡腿可以不切。准备好如屏幕上的调料，在鸡腿中加入1.5小匙盐，一大匙姜米，一大匙蒜末，一大匙孜然粉，两大匙咖喱粉，一大匙柠檬汁，三大匙原味酸奶，将鸡腿和所有的调料抓捏均匀，使其入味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腌制4到6小时。铸铁锅至炉上，加入去除的鸡皮。炸出鸡油后，取出鸡皮油渣，接着加入半只小洋葱，中火煸炒，至洋葱变软。将腌制好的鸡块一起倒入锅中，迅速翻炒。加入番茄酱，也可以加新鲜的番茄。搅拌均匀后，加盖，转至小火焖30分钟，印度长米2杯。淘洗干净后，按正常煮饭的量加水，加盐2小匙，橄榄油1大匙。静置半小时后，开始煮饭。把小火焖煮了30分钟的鸡腿翻动一下，防粘底。加入2大匙辣椒碎，1大匙香菜碎，1大匙薄荷叶碎，将它们搅拌均匀。切块的土豆放入到铸铁锅中，与鸡肉鸡汁充分混合。加盖，继续小火焖煮20分钟左右。20分钟后，开盖，将煮好的米饭全部加入到铸铁锅中，完全覆盖在下面的鸡块和土豆上，小火继续焖煮5分钟。起锅前撒上1大匙洋葱酥，香味扑鼻，美味可口的鸡肉焖饭就做好了。迫不及待地盛上一碗尝一下。米饭粒粒分明，鸡肉软烂，伴有一种独特的香味儿，
让人闻了胃口大开。如果您也喜欢这款鸡肉焖饭，就赶紧也尝试做起来吧。